青铜顶尊跪坐人像是出土于三星堆3号祭祀坑的重量级文物。出土时，青铜尊顶部有明显的缺口。令人不解的是，其缺口残件在3号坑始终没有找到。残件究竟失落于何方？凭着一种文物修复者的直觉，三星堆博物馆文保专家于健准备在冉红林和郭汉中的见证下，进行一次大胆的尝试。这块青铜残件，1986年出土于2号坑，在库房里沉寂了30多年。我们这边有个2号坑呢，它也是带这个钮。 口有点差不多了，看着那个插口还挺像，比一下就晓得，你像看，哎还对得起的哇，对上了，对，还对得起的。这是2号坑的啊，2号坑的。那这个是3号坑的，3号坑的。对。哦，那就是说，我的天啊，这个拼上了这个。啊，你看嘛，你看它全员插口才嘛。说明这哦，重大发现，这个。峰回路转，分属于不同祭祀坑的残件终于重逢。 也许被打碎、被掩埋，并不是故事的终局。在那个滴水成冰的冬天，天空中漂浮的每一朵云，都昭示着命运。三星堆人独行于漫天风雪之中，也许每一条道路上都有出发的人，勇敢地选择起点，骄傲地选择归途。三星堆人 满怀虔诚，祈祷神奇人间，帮助他们平静地度过这个冬天。时间之河川流不息，埋藏3000多年后，三星堆的出土文物即将迎来新的家园。上的时候要用了龙门架打钢管然后吊上去，那边高度不够，这边应该高度够了嘎。当郭汉中再次触摸到这棵青铜神树，时间已过去近30年。 修复这件青铜器是郭汉中整个青春岁月的印记。此刻，他与工作人员一道，对自己亲手修复的神树进行拆解。它的总高度是3.96米，我们利用三角形的原理，通过这个木条，它就对整个树枝就起到一个保护的作用。慢慢起。加固完成的神树将进行分离。 次日凌晨，神树上半部分被工作人员缓缓拉起。通高近4米的神树被分为了2层。可以落了吗？坐，上到方子上了。要得。行。这棵存世3000多年的青铜神树将被送往库房。 静待新馆开放时重放异彩。我们在2020年初在故宫博物院做了 CT， 我们就发现，在很小的这种树枝里头，它竟然里头还有一个 亮或不亮的物质存在，那么我们做了进一步的这个切面观察呀，就判断支撑泥心的一个物质存在，我们就给它起名叫做心骨。郭建波首次发现神树残枝中隐藏的心骨铸造技术后，三星堆青铜铸造工艺成为了他重点研究的方向。都是这种方形，应该也是铸的吧？这个厚度像是铸的，都是那种结晶吗？还有那个形的那个，是就这种。你看这里就很明显的能看到心骨。
这些青铜残肢裸露出来的部分，可以明显见到暴露于外的一根铜棒，它们就是支撑泥心强度的心骨。7号坑的龟背形器的龙头部分，然后8号坑我们龙身部分，它有明显的这种心骨，然后其他树枝里头也有这种心骨的存在。它外面没有。这些心骨包含有机和金属多种材质的运用。这种独有的铸造方式，在同时期中国其他区域的青铜铸造中，至今未曾发现，是三星堆独有的青铜铸造技术。新一轮的发掘，在出土的青铜残肢、青铜花苞、青铜龟背网格形器、青铜爬龙器盖等器物上，都发现了心骨的存在。而在整个华夏地区，最早有记录这种技术运用的是秦始皇兵马俑的铜车马以及水禽的脖颈上，而这些器物的制造时间比三星堆晚了近1000年。同时，在对本轮发掘的大量青铜器扫描时，他们还首先发现了心骨存在于人像之中。最独特的就是这件被大家戏称为奥特曼的青铜小立人像。这件小立人的心骨，它是十字形，横向有2根，竖向有1根，而且也是跟其他发现的心骨的那个形状是一样的，是一个矩形的一个形状，长条形的。它就是从脑袋这一直到差不多。这个技术最早的发现不是在三星堆，它是在这个希腊。在这个罗马，它的时代是公元前400-500年。我们三星堆的心骨虽然发现的晚，它的这个制作时间比希腊、比意大利的心骨技术要提早至少700年的时间。这个也有可能是分数。对，在郭建波看来，三星堆独有的心骨技术有效解决了青铜铸造中不规则形状受力及青铜泛铸的成功率。虽然只是一个技术细节，但它在同时期世界铸铜技术中更具先进性。而它的技术源流何在？是一个本土技术的创新，还是外来技术文化的引进？而更为奇妙的是，复杂多变的分铸和连接技术，则表现出与中原青铜铸造截然不同的制作理念。这是出土于8号坑的青铜神兽，专家在清理中发现，神兽尾巴上有2个托起部分，与3号祭祀坑中的青铜顶尊人像残缺口的细节和尺寸相符合，可以判断这2件文物是可以拼合在一起的。哇，直接架上去的，你看，试着扣一下呢。扣的话是哦，你看人家设计的多好，这就成本，对，刚好。哇，其实其他的器物上也有这种卡扣式。我们这边有。前不久，专家才从库房里找到了2号坑出土的顶尊残件，如今又从8号坑找到了顶尊人像下半部分青铜神兽。这次跨坑成功的拼合表明，2号、3号祭祀坑和8号祭祀坑的形成年代大致相同。三星堆人留下的碎片谜团，正在专家手中逐渐拼凑出一个完整的世界。然而，这样的惊喜之旅才刚刚开始。这件残断的青铜神坛，出土于8号坑，整体呈多级塔台状，最下部为镂空台基，中部为一个仪式活动的平台，平台之上应有13个小型青铜人像，分为3组，每组4人。在中层平台正中心有一个小山状凸起，专家经过残断痕迹比对，发现
其上面应该是掉落在坑里的这件微缩版的悲雷贵姿铜人像。青铜神坛的上层部分出土时已经残缺，究竟会是什么呢？注意到那边，看一下，有下面是再压一点。这件体型巨大、造型前所未见的器物，从3号坑出土时，就连考古人员也无法命名，于是直接称其为奇奇怪怪。它的下端是下半身残缺的铜人，这让专家立刻联想到与青铜神坛同时出土的小神兽。神坛上面有一个小神兽，小神兽上面呢，经过拼接，可能是我们之前认为的那个3号坑的奇奇怪怪与小神兽上面的小人儿组成一件这个比较完整器物。那么再到奇奇怪怪最上面又有几个构件，最上面是什么呢？我们目前还没有确切的一个判断。经过长时间的清理修复和跨坑组装，考古专家找到了2号坑出土的喇叭形青铜顶尊跪坐人像。经过比对认定，这件已经出土了36年的铜人像，正是奇奇怪怪最上层失落的组件。整个青铜神坛大量采用分铸与铸接技术，将预先单铸成型的小部件通过精准的定位、拼装和嵌套，形成一个错落有致、整体高度接近2米的大型青铜器。让人难以想象，这种具有现代设计感的青铜器，竟出自3000多年前的工匠之手。青铜神坛它其实最中心的就是这3层结构，20个神态各异的人物和3组神兽，分别各司其责，处于这3层的不同层级。立式的这种负重感，包括御守的小心翼翼的这种感觉，以及跪坐人像的虔诚感，表达得淋漓尽致。无独有偶，和青铜神坛的层次感如出一辙。8号祭祀坑出土的顶尊蛇身铜人像，看起来也很忙碌。这件器物方座上是圆雷，圆雷上是倒立的人像，人像头顶上顶着一个朱砂彩绘孤形尊。虽然这件器物元素已经如此丰富，但人像的腿部却依然有遗失的部分，而这部分残件又遗失在何方呢？当时也是猜测这个断身到底在哪里，实际最后发现竟然是已经在1986年挖出来了，而且一直放在博物馆。但是后来发现，在博物馆的展厅里面，这35年一直放反了的。就缺一个尾巴。看到没有？是不是全部的吻合？吻合度很高。你这个你放大吗？一模一样的，所以那天一在孤单了3000多年后，研究人员宣布，8号祭祀坑的顶尊蛇身铜人像和1986年2号坑出土的青铜鸟足人像残部拼对成功。这2件器物终于完美合璧，共同拥有了鸟足神像这个新身份。整件器物不仅纵目突出、獠牙明显，完全颠倒的下半身更是超出了所有人的预想。奇特的身体姿态似乎让他从人上升到了神的境界。随着研究的逐渐深入，专家发现拼合的旅程还远未结束，这件青铜神像还在不断的长高。在鸟足神像的最上部，还站立着一个服饰华丽的青铜人像，手中持握着龙杖形器。考古专家推测，这件器物也许是表达天神享用人类的进奉后，让这位鸟足人面的神祇把空的酒器还回来。而最上部的青铜人像手持龙杖，或许是被授予了至高无上的权力。
跨坑拼对成功的3件青铜重器，以高超的青铜铸造工艺，讲述着属于三星堆人自己的故事，也让整个华夏青铜文明成就出更多永恒的经典。这种不同形象和不同类别的材料的拼凑组合，用现在的观点来看的话，其实是一个非常现代的。我们讲到现代主义以后，包括后现代设计当中，经常用到的一些方法。它通过一种具有叙事性的情节的叙事，传达了一种从祭拜到祭祀仪式到通天仪式的完整的流程。三星堆人早在3000年前就熟练地用这种方法创造出来属于三星堆自己的神话。它的目的呢，我认为并不是为了造物，而是为了造神。因为青铜器中新骨的发现与研究，郭建波获得了英国里约瑟研究所所长梅建军教授的邀请，成为这次世界青铜器科技考古亚洲学者的代表之一。即将开始的学习与交流，让他对未来充满期待。以全世界的眼光，站在全球视野的这个范围内，去审视我们自己所做的研究，这是我所要达成的一个非常大的一个目标。新馆的展陈工作已经接近尾声，1号青铜神树的安装工作也即将开始。与此同时，几件神秘的器物被送进了展厅。青铜神坛、鸟族神像、青铜奇兽顶尊人像，这3件代表三星堆巅峰工艺和艺术创造力的3D 打印品被放置在了展柜中。不远处，残破的青铜元件映照出遥远的历史。这些青铜铸成的神话，它们交相辉映，上引苍天，下接大地，似乎以其神秘力量吸引着人们进入到这个神奇的世界。我们眼前这棵神树呢，是我们三星堆博物馆的镇馆之宝——青铜神树，高度是有3.96米，它是目前世界范围内这个时期出土的最大的青铜单件制品，是能够下降到每天有上万人会停留在这棵青铜树前，聆听这个亘古流传的神话故事。可以看到整棵树它有3层，而每层有3只鸟，一共是有9只，中间主树干顶上是断掉了，猜测可能原先还有一只鸟。青年导演郭吉勇远道而来，此行他将根据这棵神树的故事完成一个奇幻的影像作品。有一次我在网上看一些解读的时候，就是发现他们把青铜神树，包括三星堆里面有一些故事和《山海经》做了一个非常密切的一个联系的一个解读。我觉得这个也太酷了，它更加就激发了我的一个创作欲，就让我想去做这样的一条片子。郭吉勇用极限摄影创作出极致唯美的国风视频，将中华文化传播到世界。而这次，他将以三星堆青铜神鸟为主题，与成都的舞者用街舞的形式完成一次挑战。2、3、4、5、6、7，多一点。英国剑桥的冬天格外寒冷，郭建波在这所拥有800多年历史的世界名校里渐入佳境。从三星堆的铸造方式和特点出发，
他希望通过对已有研究成果的分享，并带着对未解之谜的困惑，在异国他乡寻求更多样化的交流与碰撞。毫无疑问的，就三星堆的发现，至少增加了我们对中国青铜时代文明的多样性的这个认识，跟过去相比，那就大大的增强了。这一定是一个多样化的一个文明体系。We don't know them really from other regions in China or elsewhere. The technology is, of course, different too, particularly the use of sequential casting with the core rods, with the multiple spacers to make sure the casting is perfect, with the very thin walls, with the stability in the artifacts. And also, the organization of production may have been different too. We don't know much about how long it took to make these artifacts, how production was organized, but all of these three dimensions most likely are quite different from the more famous Shang bronzes, for example. 在英国访问和学习期间，郭建波获得了与全球知名教授对话的机会。Okay, let's go in. Oh, thank you. Come in. Keep your shoes, keep coming. Thank you. Hello. I think it's not at all clear what is going on in Sansingdui. I mean, obviously they have some view of a universe. They make a picture of it in bronze. We know that picture. We know the trees. We know the strange eyes. We know the thing that looks like the sun, perhaps. We know all that, but we don't know what it means. 我觉得三星堆是一个很独特的别样的这种存在，它对我们认识整个中国的早期文明，它的多样化的这种形态，它的意义是没有人能够匹敌的，是没有其他的这种发现能够超过三星堆的这个意义。中国的青铜时代本身，在整个世界上也是一个别样的一种存在。AGBG OK 吗 ？OK。6、7，张进。第一次尝试这种长镜头拍摄，哇，真的太难了，需要灯光、演员、音乐，还有摄影，还有整个配合。经过重重困难，郭吉勇终于完成了自己这次挑战。他把这部作品取名为《扶桑10日》。梦回、劫难、涅槃，是郭吉勇赋予第10只神鸟的故事。但对于三星堆人而言，他们踩在梦想与现实的交界线上，仿佛听到了神的呼唤，得到神的启示。那是超越现实之上的颂歌，是他们在时间长河中最后要抵达的地方。当夕阳渐归浓雾，在落日晚风中，三星堆人将做出最后的告别。在这个无法逾越的冬天，也许终于到了要离开的时候。三星堆人将过往的一切掩埋，大地重归于寂静，曾经的荣耀、传奇，都将走进历史的最深处。3000年之后，失落的文物终将破镜重圆，而那些被掩埋的秘密，又能否破土重生？